鱼笼了，两天没有收了，现在我要把它收上来看一下。哇哇，你看捕到了两条大货哎，这泥鳅是没有捕到。你看这条鱼大不大呀？哇，还行哎。这条水沟里有一个地笼，看一下。哇，捕到了好多的泥鳅啊！看，这泥鳅比较小啊。不是很大，这泥鳅好活泼呀，哈哈，蹦蹦跳跳的，你看我家这条狗，我走到哪里，它就跟到哪里，收第四个地笼了。期待呀、啊！哦哦，这不可能吧？一条鱼都没有捕到啊！期待变成了失望了。哎呦，好气人啊！收最后一个地笼了。有收获，哈，捕到了鲫鱼，还有泥鳅，但是鱼不多啊。哎，哈，捕到了两条巨鱼，哇，这颜色金黄金黄的，真的好漂亮啊！看，不是很大。呵呵，看一下收获，还可以吧，捕到了这么多泥鳅，还捕到了一条大货，看这些鱼可以炒一盘下酒菜了，嗯，美味呀，回去了，拜拜。